当然没有。哎，弟弟的那个房子过是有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欢迎先进去。没有，在那边。还是我们太大。一样是吗？自己做的，非洲都是啊。煎饼，它现在有那个发。
快到了，阳光海南花莲，松林路花莲，这边搞到，这边好，华丽，维多维，马达高湾，让美丽爱自己。下车时，请注意月台停车两边的风景。Please， 下一站，林荣星光，林荣星光。
凯先生，请黄玉凯先生至2车吧台服务车厢领取您。不看我吹口气，那个像屎，然后掉在地上你就绑住是吧？好。
德莲哦，这是先等一下吗？花莲站，现在在瑞穗，是下一站的下一站。旁边有位置可以先操作一下，等一下好了就请您过来那边，先帮我弄清楚好了，數號形成一啲行業，橡皮下產，食物白紙絲，中國紅嘅規刀白紙皮，皮皮。
对，捷运那边比较快，然后马上。他们好像那个女生接下来可能要做。